居，大家好，跟着君君老师来运动哦。有时候呢，走出户外对我们来讲虽然是一个挑战，但是呢，当你踏出去的时候的那一步，看到这么美的风景，你看过去一片都是绿油油的，你可以看过去吧，把我们镜头放到那边去，对，然后阳光这样洒进来，然后整个绿油油的，是让我们非常舒服的。有时候3、5好友一起出来走也是不错的哦，陶冶我们的性情。拜拜。